第35届金曲奖伫6月29颁奖，今年的特别贡献奖是颁发予台语歌的编曲大师刘清池。伊今年81岁啊，音乐生涯有一架子，到今犹原还佫伫咧编曲。伊捌做过歌曲有《爱拼才会赢》、《酒后的心声》、《苦海女神娘》等等，创作出真侪台湾特有的音乐旋律。刘清池也鼓励少年辈创作者爱保留咱文化底蕴和对社会关怀，才会当创作出属于新世代音乐。咱毋望通过这个贡献奖的鼓励，来激励更加多少年辈爱好台湾的音乐的工作者，来以着台湾文化做基础，也来创作更加多有新台湾文化特色的台语味的台湾音乐甲歌曲。台湾的编曲大师刘清池得到第35届金曲奖特别贡献奖的肯定。伊捌制作的流行歌，包括《爱拼才会赢》、《酒后的心声》、甲《苦海女神娘》等等，拢真出名。这个歌曲旋律是台湾人的共同记忆，嘛陪伴济劳苦的百姓度过生活难关。刘清池讲，伊认为时代会改变，不过音乐作品有关爱保持咱的文化底蕴和对社会的关怀。我希望讲。即摆即个较少年的辈的人，伊有缘对着台语音乐、台湾音乐有迄种的感想，伊会当伫即个时阵的环境，去了解到即个时阵的人的心灵。刘清池目前住伫澳洲，为着金曲奖特别登来台湾，拜日伊来到台北流行音乐中心看展览，嘛和大家分享伊所经历的台湾流行音乐的变迁史。刘清池今年81岁，1943年伫台北艋舺出世，精通起步和吉他等等。1965年开始踏入业界，编曲的作品有上万条，到当60年的岁月，伊嘛还在编曲。即摆少年也无连台语都无啥人讲，要安怎去讲解？我是期待讲，伊会晓去改变，爱去就是讲愿意投入伫即个内面。到底台湾才是咱的根。刘清池认为，即卖少年辈要做台语歌是真无简单，但是伊有关鼓励大家毋通放弃台湾的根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佑台北报道。